会有一个你们意想不到的呈现。本场考核的选手们将以组合或单人的形式按照出场顺序表演作品。获得四票全员直接晋级，零票直接淘汰。哦，好残忍啊。三二一。三二一，哎，嘉尔，哟，队长来了，队长来了，火锅，我们正在准备，我跟陆总给大家准备了一顿火锅大餐。陆总没亲自来啊？亲自准备的，亲自准备。这锅怎么了？我们现在开火啊！吃完这件先洗手。开了吧，有点烫，有伤是吗？嗯，烂了。这里这么多金属，万一破伤风。对，有。你要相信我能控制的。哦，你干嘛哪里？碰到酒精了。我也是。伤了。哎，我有个医生在这儿，一会儿你们要不要需要？哥，你这句话昨天开始说了。但没事，小事。我是火锅达人，基本上全中国火锅没有我没去不知道的。你骗人！哇，辣锅就开得快。毛肚那个王一博喜欢呢。先为名场面鼓个掌吧。好，太有爱了，太有爱了。这个场面已经可以载入中国街舞史册了，从来没有过这么棒的、这么炸的、这么有名的 battle。因为我们其实每一季都会觉得，就是第一集就像是总决赛，我们也终于做到了这一点，特别棒。谢谢四位队长，谢谢四位队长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谢谢四位队长，太有爱了，为爱而战。嗯。那么节目就到此为止吧。今天不上班，明天不上班，爽翻巴适的板。明天不上班，想咋懒我就咋懒。明天不上班，不用见客户装孙子。明天不上班，可以活出一点真实。谢谢大家，大家辛苦了，小红。四位队长以前有经历过或者是看过这种刚刚我们经历那种形式的 battle 吗？我是第一次看现场 battle。 我也是看的话视频看得多，但是亲自感受是第一次。对，面对面的真的第一次。太棒了。一博是有这样的经验的对吧？嗯，我有小时候，然后还有一次看了 KOD， 就是那年你做解说的那年。对对对对对。啊，哇，你要做解说啊，那很厉害。一个不说话的人居然去做了解说，因为旁边有人跟我一起。最让我觉得嗨的是我们最后一轮跳 crump 的那个。你作为一个 KOD 的做过这种专业街舞赛事主持人的评论员的这样的一个身份，别点评一下今天的整个过程，几位哥哥的表现。我蛮期待的，听一下。太难。有这种 battle 的氛围来讲，就氛围真的很开心。就是首先舞者们也很嗨，就是我们除了我们四个人以外，舞者们就在看热闹。我觉得就是这样的，就是 battle 就是这样，大家会这个气氛会让你更有劲。你上了场之后，你不管你跳什么，就是冲了就拼了啊！对，有这个。哦。哇，这里有冰水，各位谁要？哎呦，这也太冰了！一二三四五六，放到这边应该很快就融化了。
曾经有一个人跟我讲过，要我做一档节目，叫做看谁不说话，就意思差不多就是，这是个节目吗？对，他就是看几个都不喜欢不怎么说话，或者说不明白说不清楚啊，也是就是个节目。